塞谷子，没塞子也没得地方塞，没得落去。先拆来整这个先好了。标记按上了哇。做坏了，已经拆了整了，先好了。这是这个坏了，这个已经坏了。通电的时候，它没通电，它也没亮，插电的时候响，里面有响声，哒的。拆开，我螺丝先取下来，拆开看一下，进水出水，检查温控。这个机热式热水器它没通电，它就是这个原理。这下头是进水，这是电过来，它这水进到这，这是个水流感应器，有水过的话，它就会通电，然后这里就是加热，水就从这里出去。大部分它没通电，坏了，都是这个问题。这是贴在这边的温控器，这一般都是很爱坏。这个电阻都烧糊了，但是拆开来维修看了一下，现在应该是没得问题的。通电试一下看，这台机子都是通电的时候，插电的时候它没通电，但是里面的响哒的，就这样响了。现在这我已经处理了，通电试一下，响了，好啊，可以用了，这问题，然后把它